S 向来有话直说，犀利真实的主持风格深受粉丝们的喜爱。近日他在节目中自曝自己的绰号其实是歌王，因为不管对方是谁他都可以放别人鸽子，而且是非常不要脸的那种。小 S 表示曾与舞蹈老师约定好要学跳舞，结果最后用各种理由请假。有一次和同事约好到他的家里来跳伦巴舞，还直言不要给他任何放鸟的机会，直接按门铃进家门就好。不料到了约定时间的时候，小 S 却忘了这件事，还问同事为什么突然来找他。经纪人也在场外帮忙作证，表示两人后来根本没跳。对此有人好奇询问他时常这样的话还会有朋友吗，小 S 则老实的表示朋友越来越少了，还笑说大不了就绝交。不过他也强调在工作方面不会这样开玩笑，并且会认真对待，笑称录影当天明明就很困，但还是准时到摄影棚呢。